大家好，我是阿吉。这几天呢，有些咳嗽啊，今天做一个冰糖雪梨萝卜汤。这个冰糖雪梨萝卜汤呢，是可以祛痰化瘀，还有止咳的，大人小孩皆宜啊。一个雪梨，还有半个萝卜，我们要半个萝卜就可以了。这个萝卜就不用削皮，先把萝卜切一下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再把这个雪梨切一下。我们把这个核要切出来，不要。不要切太小块了。很甜。然后呢，再切一点这个生姜片。可以了，不要切太多。我们再给它加上这个冰糖，然后呢，再还有放一点点红糖。最后再加几个红枣下去，做法比较简单啊。好，现在我们给它加上这个水，现在呢，我们要用大火先把这个水烧开。现在烧开了，就把这个放小火，把这个盖上了。盖上之后再煮个20分钟。看一下，现在应该也差不多了。可以了，这个雪梨萝卜汤就可以了。这个冰糖雪梨萝卜汤呢，现在就做好了，止咳化痰，而且非常养生。现在把它盛出来，给它冷一下就可以喝了。我们就喝汤就可以了。还有这个红枣可以吃，那个其他的雪梨这些呢，可能就是吃起来，口感可能就没那么好，因为炖的比较烂。刚好甜度刚好适中，不是很甜。